以带到绳子啊，吊东西、吊板子。2、3、4、5楼顶6楼上嘛，我忘记带到绳子，只带到1条。应该要2条，2条才可以吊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何の用でここへ来た？そうか、赤いチャクラってほら、アホギツネ、俺の体に止めてやってんだから。わしを脅すとは大した度胸だ。くれてやる。口をせなっちゅうぜ。すっげえ。おこいじゃこが。完成了。嘿，这哈咧，伊这个人，这个就水准，有个哈咧，变叫，嘿，安尼就赞吼。你若讲你咧吹，迄就无要紧。啊，有诶变叫啊。装饰完成了，我们把那个漏水的板子，因为漏水的板子，现在这个不能换内板了，就是改装一下，就可以跟新的板衔接。还是很棒。好，现在就是再把旧的板子吊下去哦。刚刚拉那个板子上来多重，现在无回啊哈，一路上来看。好，就这样子哈。拜拜。回家。你看，以前我们的板子就是这样，用手动拉下来的。来，慢慢啊，来。来，等我一下，你好，你好，哎，把我拖起来。